罪孽吃的太素了，今天我们去整点荤的。你得干点啥？这鱼没掉下，掉了个这，这可是好东西。我要上班呀，我要上班。我要这个得用高压水枪好好洗洗。吃美味果盘，我要这个牛蛙肉真肥。我要上班，我要去趟钓鱼岛，兜一顿海鲜儿。腊月二十三呀，我就没上班呀，天天吃完就是睡，我抽着老汉烟。皮比肉香多了。